今天这顿饭吃了7000多块钱。那我觉得很吃啊。在网上我看到这一道菜就卖958，今天我就来尝一尝到底好不好吃。二哥今天穿这么帅的，也有备而来啊！哎，走吧走吧，这里也有很多圣诞节的感觉。欢迎光临仙湖宴，这边呢是弘一法师作曲的送别。弘一法师的对联：长泥打甘露，安入宝莲华。弘一法师晚年的形象采用的是全息投影。中文文化博大精深，哇，好看！中式转小节也大气，我真的看不懂为什么西方会对东方美食有偏见。这是我第一次在这样的饭馆吃饭。哇，这才是真的上海，太好看了！这是你点的一只雪蟹。哇，你看，那么大！根据弘一法师李叔同画剧作品《茶花女》创作的艺术美食菜。啊，这个太好看了，一个小钢琴，我想跟着。这个能开吗？最喜欢的三文鱼，快上桌，我想吃。快到碗里来！我想一个能吃的东西，在荷兰就是一个丸子，还有好多东西，快吃！那你舍得吃吗？可以尝一下。哇，这么漂亮，这么高级的中餐，为什么大家还在崇尚西餐的文化呀？因为他们会宣传啊，中国人可太低调了。他们都看不懂。内西上青菜了。没有，这就是装饰没有吃的东西。真的没吃吗？就是装饰。这边采用海胆做花，黑色的部分是鱼子酱，搭配了一个金枪鱼。哦，这好吃！哇，这个是什么字呢？这是弘一法师的4名印章：书童、李希、弘毅、弘一。香啊！这么多字体和文化底蕴的，只有中国了，对吧？采用茭白为笔，双酱牛肉为纸，鱼汁为墨，生动地呈现了笔墨纸的艺术气息。我写了一个爱字，因为我爱你中国。好了，有点油了。为什么靠我的爱没有爱了？没事，它会变得很好吃。我的爱肯定好吃。哇，我的爱真的好吃，这个爱给你们。怎么还是你吃？对不起，看看戏，爱吃啊，是真的吗？这个有毒吗？认真的吗？好幸福啊！哇，你看，好看了！一份中国的礼物，非常开心。今天贵的不是饭，就是文化和艺术。这绝对是我在中国最难忘的一顿饭。不是就吃好吃的东西，还认识到原来美食与文化艺术可以这么结合。不仅仅是这样的，在这么快节奏的生活里，还有餐厅坚持用菜来进行文化传播和交流，这真的是很难得的。那我们跨年的时候再来吃。